3年过去啊，怀念敢若互空嘴搁较疼尔。林志明，该放互袂记，也放过你家己。 才搁白迄段感情的，有假鱼，也较有志气，袂当搁想起迄伤害你的查某人。手机哥，你哪来家？你看我溺水，敢唔赶紧救我？救人！紧来紧救我！手机哥，手机哥，手机哥！这里水足紧的呢。 而且随时拢嘛会涨潮，嘛足危险的啊！无彩我阁感觉你是一个好人，想要买礼物转来送你，结果你目睭紧紧看我伫遮喊救命，无插我。手机哥，手机哥。 泉州手指，哪有人甲泉州手指又袂当咧食？你看有水无？唔知影面顶的泉州是真的还是假？真的啊！你讲真的就真的哦。物件我买，我当然知影是真的还是假。物件你买？ 手机哥，手机哥，等我一个啦！哦，你是伫来要创啊？甲手机行李啊！这卡手机若是真的，一定价值袂少钱。已经无价值。你先互我甲手机拔落，再我讲好不好？是咪吧？
谢了，无感冒。多谢。这间民宿是工业风哦，倒一下面加袂少钱哦。这厝我的。厝你的？你做设计师，搁伫咧遮开民宿哦？啊，这个时阵走海边做啥？你是毋通甲我讲，你是专工走来才想袂开的，敢袂早想？是啥讲我想袂开啊？我这无遐尼讲呢。我的好朋友陪我出来佚佗，讲要陪我看日出，告别过去。结果两个淋到水茫茫啊，毋才来帮我一个人。我才会伫咧海边啊四界行行的。拄则为着要钓你，走甲足惨的，你遮有水无？无。茶咧？无。啊，毋过红酒真济。拢想要出席迄年红酒呢？1988年，对你来讲有啥物特别意义啊？这跟你无关系。你敢1988年出席？唔对啊，你看起来有淡薄仔操劳呢。恁女朋友跟我同年的哦。你问题敢袂想过济？bingo，去我摇着吼。啊，恁女朋友即马人呢？伊若是知影挂伊的手指哦，绝对气噗噗。你无可能知影。你分手啊？莫搁讲好无？毋是讲喙焦，若是有宰掉，这红酒全部啉无完。30年的红酒呢，全部要互我啉。你做你啉。我一定啉。英啊，我着要甲这红酒拢总啉了了，安尼明仔载一整身，我就会当甲无应该记起的人拢总放袂记。哇，有够涩的！啊，毋过甘愿甲口舌吞落后，嘛看野目皮伤，缀目屎流出来。吴佳云，你一定要坚强，去互伤害，毋是你的毋对。我知影你唔敢请我啉啦，不要紧啊，我请你，咱两个做伙啉。干杯！你们去滚啦！我在困。你是想要去甲你女朋友困？你是在讲啥？我咧讲啥？我咧讲啥？你想清楚。我这么用心地对待咱的感情，就是希望会当得到一份平凡的幸福啊。结果呢？
结果你现在对待我，你看我戆，就甲我骗；你看我坚强，就唔惊我伤心啊！是？唔是安尼啦。唔是安尼，唔是安尼，无是安怎？你是安尼要骗我？莫个有头子讲。拜托我连就对你唔丢人啊！我跟你讲哦，骂完了，我心情就好呢。真正有一口气，我伫个心里吞不落，嘛吐袂出来。我这个规人拢轻松起来呀！你会当甲我当作是你的前女友，看你想要讲啥就勇敢讲出来。想要讲啥？你当作伊等在你的身躯边啊，看你想要讲啥，拢甲我讲。伊等来。3年前你为什么离开我？你刚才我真正就想你了，我真正无法度甲你放袂记，我是做袂到。无法度放袂记啊，又讲我困伫你的心肝内啊。我不爱甲你的心肝来，我爱你永远陪在我的身躯边，这边我袂搁放手，我袂搁放手，我爱你永远陪在我，陪在我的心。原来这糊涂，竟然追到甲手机哥困做伙。说说去啊，一场意外，伊嘛毋是超工的，也是当作啥物代志拢无发生过。伊看起来那亲像做尴尬的，
是讲我做查甫人的，我敢唔当决定了？拍死拍死，你玩什么？你唔是要走啊？然后倒我身躯顶啊？我就，你唔就早有精神啊？我是为着要配合你，好不好？我想你嘛无愿意发生即摆这状况，敢唔是？是的啊，我唔是故意啊。我哪知讲咱两个？拢莫搁讲啊！我无逼你，你嘛无逼我，咱两个嘛毋是囡仔，这件代志就当作无发生过。你敢真做会到？我嘛毋知影啊。啊，毋过即摆拢什么年代啊？我总袂当因为发生这件代志，就叫你甲我带入门啊。我咧洗只身躯，念要送你回去。唔免啊，我家回去就用你啦。希望咱以后莫搁见面。这个讲要甲过去放互袂记，就失去了遐多麻烦。林志明，你真正有够搞。